你以为你是什么东西？你只不过是个舞女，舞女啊，不给我面子啊！叫你喝就喝，你给我摆什么臭架子啊？喝！只要我有钱，你买得起我票，你就要陪我跳舞，陪我喝酒，给我老，给我抱。 你以为只有你会打人吗？要当舞女，就是要这样。只要我有钱，我玩得起，你就要忍受。哎呀呀！我就是王一老泰山，专门对付你这二百的泰山。我要是当了赛车手，拿了金杯，别说是7000块，就算是70000块，我也能给晋侯。可是现在，我却只能眼巴巴地看着他。 看着她变荡妇，什么荡妇啊？你说谁荡妇？你对我好什么好啊？说要建宏变荡妇的又不是我，是 Lucy 啊。建宏是女人，她都比我们有种，我们连女人都不如。那我们是什么？那不是变阿瓜。Hello handsome, drink beer, no war. I love you. You. Oh.Touch me, money. 我是家里唯一的儿子，该扛起责任的是我，不是你。无忌，不要为我难过。我不愿命。我是儿子，我是男人，男人就要有男人的骨气。 我一定会想办法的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你欠人7000，我去当舞女，好不容易把债还了，你又欠1万，再降下去，你还要欠多少？我是不是别无选择，只好任人宰割？可是我现在求你。 建宏，如果你心里还有我这个女人，请你给女人一条活路走。我枉为人父，我枉为人父。杨师傅，你干什么？杨师傅，不要，不要，爸。 建宏，武堂堂一代宗师，私自圈的传人，今天就落得这个下场。啊！杨建宏。 不是反歧视，这个孩子到底在干什么？我做你一炮而红。小飞，你神经病啊！阻止这干什么？杨建宏，你一定要做最红最红的舞女。喂，你干什么？住嘴呀！杨建宏，勇敢的往前走，永远都不要回头，不管你做什么，我林小飞永远都爱你。 这林小飞，大罗大鼓送你当舞女，有种！Lucy，Lucy，Hi Robin，什么 Robin？ 清楚是我啊！喂，你怎么没穿裤子就跑出来了？什么没穿裤子啊？喂。
别说那么多了，你快走吧。老婆已经知道我们的事了。金雅，啊！要是说出去，大狗羊是不会放过我们的。慧敏怎么办呢？女儿生病没有人照顾怎么办呢？不是的，建宏姐，我真的不是患上香港流感，我也不想害大姐，我就叫我爸妈带我去医院做检查，医生说不是的。慧敏，你快走吧。要建宏，你不要光做好人啦。哎呦，你对他这么好有什么用啊？他妈刘妈妈在背后说你是个下贱的女人，还不准他女儿跟你在一起呢。哎呦，你快走吧！我叫那女，我要这样。你走开了，走啊走啊，上去，上去，上去呀、啊！你们要我载他去哪里？你问我怎么知道？你问他好了，快走啊，快走啊！停车！疯娘子，我都不耐烦了。慧敏，下车了。让我走。走，走去哪里？这里就是你的家。不可以走，不可以逛。我妈，你干嘛？我肚子痛啊！你拦住他！大便了！拦住他！大便！你大便！不要拦我！你走走！哎呀，谁抓我啊？谁抓我？走开！小贝。本届泳装公主的得主，冠军得主是。七小姐，林小贝，你背叛我，你是大坏蛋！泰山，他骂的没错，是我出卖他，我欠你的，一定会加倍还你。林小贝，我不会再相信你了，你那么爱坚持吗？拿去！你发什么神经啊？金浩，有我陪着你，至少你不会那么害怕。真傻，我会保护你的，我不会让你受到任何伤害的。如果我们能够活着出去，我就嫁给你。你放手，让我林泰生屎尿！我你想干什么？哎呀，侯家哪有什么事，好好说嘛！你不要太阳了，我淋死他！妈，算了，算了，哪有这么容易算了？放手，你放妈！你这个臭小子，你明明就要去判人家董事长，去娶人家董事长的女儿，你还来吻他、抱他，吻完他、抱完他之后，你就一脚把他踢开！你是存心啊，破坏他名誉，让他以后嫁不出去！你这种人呐、啊！这臭婆娘，你简直是泼妇！如果你再这样下去，我们可以告你破坏她的名誉啊！你们一家人都不是好东西啊！你卖假药，女儿当